为什么要这样子？有一阵微风轻轻吹过，天边有一颗流星划过。听到那呼呼，一只老火车。我们可以再唱一次吗？它是童年里的最快乐，也是大家免费的公车。听到那呼呼，一定是老火车。哇，好紧张！老火车，好紧张的耶。陪着我快乐。我买的是需要那呼呼，上学是需要那呼呼，上学是需要那呼呼，放学是需要那呼呼，老火车。带着我回家。有一阵微风轻轻吹过，天边有一颗流星划过。听到那呼呼，一定是老火车。它是童年里的最快乐。我是月亮，加油！我们希望我们可以看到决赛见，愚蠢的影片。哎呦，好像怪人哦。